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新春吉祥！赶快订阅我的频道。影片开始。来，新竹农夫，你开麦。杰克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有听到吗？有。来，新竹农夫你好，来，安安几岁？哪里人？新竹县人，然后距离我51岁倒数8天。哦，好，这个51岁倒数8天，那就快满51了嘛。看讲话讲的这么好，还是50岁，但是在8天就是51岁了。好，预祝你这个生日快乐啊，新年快乐，生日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元宵节过个2天嘛。然后今天的主题，你生日是我应该你觉得你其实你说心有戚戚焉呐，因为你说我今年过年，我是在初一开始，一直到初四，晚上，到台湾之前，我都在中国大陆。你刚才在闲聊的时候，其实大年初四以前都在中国大陆，是不是？对，初一到初四。好 ，OK。今天就聊到这件事情，因为初五那天我整整躺了一天加一个晚上，因为太累了。然后那天发生事情之后，初六上班拜拜的时候，就有人在聊，可是我其实并不是很在意这件事。但是我开始今天会在意的原因，是因为今天早上厦门暴怒哥在暴怒了。好，来，我按惯例，我先贴几张图片。我今天跟那个厦门暴怒哥好好的论了一论理嘛。你不能说我们讲话没有什么考据，那个会被人家骂的。你说啊。前面我先贴了4张照片，我今天跟厦门暴怒哥谈了有关于渔船的事情。好，怎样？我51岁之前，我曾经有段时间我是在做人力派遣跟人力中介的。两岸之间走私呢，这个话题是不应该挑起来讲的。但是我觉得我今天既然发生这个事情，我就把来龙去脉我也顺便聊一聊。好花一点时间呐。我跟暴怒哥讲，我说这个事情没有那么简单，你不能只是单凭所谓的出了事情死了人，然后就心惊激愤，因为那是不理性的。暴怒哥就不高兴了，就在那边跟我争。我争啊，我就跟他好好讲嘛。因为你照片发了吗？对，刚刚发了，在那个主板上面。好，我今天就有在谈这件事情。第一，快艇的部分。台湾其实你觉得他们不是渔船是不是？先说，你觉得他们不是渔民是不是？你觉得他们不是渔民是走私？我认为有可能是渔民，但更有可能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走私客或者是观光客。你觉得如果是后者观光客的话，那就只能说那个观光客真的是运气真的超级不好。你前几天，因为当时我跟厦门的那个暴怒哥论的时候，我顺便的打了一通电话给我，应该不是说打电话，就是透过我们的 DC 去联络了2个金门的群友，我问了这件事情。你知道那金门群友跟我讲了一句话，不是很好听。他说出事的那台快艇啊，他们认得，因为之前在初一、初二曾经就是那种高速行驶过，有没有很吵？大概应该是20-30节那种速度，高速。不知道在干什么。因为他们就是有些是住海边嘛。吵到因为晚上吵到他们不高兴。那隔天就打电话去海巡署说，有快艇出没，你们稍微巡一下。应该是初3、初4的事情，有人检举。那检举完了之后呢，就出事情了。这一点上面，你说台湾求锤得锤，实际上有些话是真的，也不能说是没有原因啦，事出必有因。可是我们事出必有因，不能说只是看单方面的。你照片传了吗？这一点我们必须理性的先去切开这一块。我刚才会讲，不，你照片传了没？我还没看到。传了，刚才已经发上去了。奇怪了，你再传一次好不好？我怎么没看到？版面的反应可能没那么快，不知道，因为我刚刚才发。好2分钟。等一下，等等，奇怪，你发到主板吗？没，那个刚才发错位置，等我一下，我再重发一次。
发到那个什么不见证区去了，我刚才把它砍掉， OK， 然后重发过。然后他这4张照片，我今天就有在跟那个暴怒哥在论到这件事情上面来讲话。我甚至提醒了厦门暴怒哥，我说我在台湾的人力派遣待过一阵子，我甚至知道说大陆的走私是怎么玩的。阿包今天在开玩笑说要重惩海巡署，我是觉得说海巡署那些执勤的官员或者说执勤的警员哦，你不能这样子就一刀切啊！你要调查清楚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。发生了什么事一定要先弄清楚。你海巡署公布影片一定要先公布，第一时间没有公布嘛，那就是问题啦。而且再者，台湾跟大陆之间其实走私贸易非常的频繁，我用频繁2个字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好听。中国大陆有些农产品是过来台湾呐，拿去粗化，走私比较多。可是，对，但是台湾在享受这些东西的时候，有讲过好话吗？有时候没有讲好话，甚至讲一句粗鲁一点，人蛇走私。在2000年到2010年这一段时间，台湾的人蛇走私是很猖獗的。估计左岸不知道。左岸可能还不知道更夸张一件事情，就是台湾2000年到2010年那时候经济还不是很糟糕的时候，台湾还有所谓的软妹子专线。为什么说软妹子专线？是那种人蛇走私那种做那种皮条客的那种生意的。你说从哪里走到哪里？专门的快艇哦。哪里走私到哪里？大陆走私到台湾。大陆走私到定位置。好 ，OK。对。那怎么讲？打眼的可多了嘞。这种情况发生，刚有讲过吗？没有。享受那个好处的时候都不讲话。出了事情的时候都是左岸的问题。跟你说求谁得谁，我看大概估计也快了。这种行为，吃了人家的东西，然后你又把人家锅给砸了。对吗？不对。问题大条了。不算太麻烦的事情。还有一个更重要的重点，我顺便再贴其他图，因为今天还有知乎的群有没有？就是那个跟我吵架，他拿了那个知乎的群的那个说法，顺便贴出来。因为我觉得说知乎的群说法，我觉得有道理，而且再者，其实我觉得这阵子民进党人确实不怎么安分。他贴的东西刚好，这个发知乎的那个群友有没有跟我要好的金门群友有一些关联？他发这个时候，他前几天有看，他也在跟我讲这件事。他说这个因为民进党人最近对中国大陆他想挑事，就有可能会闹出事情来。果然呢，初五就闹出事情来了，那麻烦大了。对啊，而且还是死了人的状态。金门和厦门之间，他们其实已经就是说在海巡以及相关的一些事情上面，就达成一些默契。我们所谓的默契，就是说，一阵你们自己管好，不要做错了哪一些事情，我们先跟你讲好了，大家不管口头或者说办书面协议，就是说，对啊，这只是默契啦。它不算成文法，对，它只是两岸默契了。很多东西都是默契。但是这种两岸默契就变成说，这种情况发生了，那就等于默契打破了。我告诉你，倒霉的是谁？倒霉的是金门跟马祖这一带的渔民，或者是说你要走那个两岸小三通的时候，你要通过的那些人。对，你现在这种情况，民进党人就已经把事情搞糟了。你现在更要命的事情就是搞糟了，你还让那个网络上面这种风气又冒起来。你说中国大陆那些武统派，我这次去大陆，我拜访的群友里面，6个里面有4个是武统派的。哎呦，你还拜访很多群友。但是话说回来，另外2个是因为那是美工，我有委任的美工啊，跟那个她男友，那他们吃饭就不会去讲政治，我们就纯粹聊电影啊，聊美术东西。但是其他4个，我都是拎着礼物去拜访，去搞清楚他们现在心里的想法。因为什么？
没搞清楚，问题就大了。我最后一个贴的是千岛湖事件，就有类似现在台湾的状况，就跟千岛湖事件类似，不讲清楚，不交代明白，绝对会出事。而我们现在有一位专家教授就在那边叫说，什么拿千岛湖来洗地，就觉得这个让台湾人烂透了。有没有搞清楚我讲什么？好，冷静，骂人的。但是今天过年不要让我骂人。好，对，大过年不骂人。不清楚状况吗？好，冷静，风岭平鱼跟火烧车，那大陆出事的部分还没有讲呢，还有别的嘞。北劫掠事件，他们去看。好，冷静，好，现在要做一件事情。必须公布当天的执法影片，他有没有公布？没有。民进党做的最大的措施就在这里。对，我也觉得影片要公布，我真的觉得要公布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现在去拜访那些武统派的，一部分是军方的人，直接就讲得很明白了。台湾他再犯错了。美军敢部队踏上金门的土地的话，后果自负。我就现在把话讲在这里。他们是口头讲，吃饭的时候讲的，但是他不明示。现在我们台湾现在那堆小粉红啊，不是小粉红，小塔绿班啊，塔绿班，你们这么喜欢搞战争嘛？是不是？知不知道战争的威胁有多大？危险有多大？那全部死光死绝了才高兴吗？过年我不想讲这种难听的话。那你说过我是台湾新竹暴怒哥，我告诉你，我没打算暴怒，但是今天就是因为某一个人挑起来，我就把话讲清楚说明白。好，都专家教授，那是你家的事，请搞清楚。不赞同今天台湾海巡署处理做法，今天是理性在跟你好好讲。你的说法，我告诉你，共和国内部国安的人看着你，他以为人家没有盯着你。好，中国要统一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他真的要武统，不是你这种人可以干涉的啦，傻缺。好，是，好，冷静啊，好，冷静，好，那你还两岸已经本来就有一个不成文的经济活动，已经构成，就是说台湾跟中国大陆慢慢的在融合的时候，现在是有些人把那个不该割开的伤口割开了。现在像今天海巡署的事，像刚才我们贴的文章，其实我今天也跟那个谁厦门暴怒哥在争论的时候，我就有提到台湾那些塔绿班啦，我可以半开玩笑讲啦，不清楚状况的。搞清楚状况吗？他搞清楚状况的话，你那一天在放那个我在讲 X 法的事情的事，影片，你知道那个上面讲的难听的话的很多，但是都没有讲到重点，都提醒了重点在哪里，府要连接的工作要在哪里。做嘛，坐在那边摆烂呐。像今天海巡署的这个，如果是我是舰长的话，我第一件事情干嘛？我执法过程我全部影片先公布出来，马上开记者会。那时候不是你直升机搜救就算了，没有把过程公布出来，没有把事情经过公示的话，你现在，你再加上我们自己本身这边一些或者惨了，开年就遇到这种事情。平和冷静处理事情的经过，而不是说制造更多的冲突。现在民进党要做的是这件事情，不是把台湾经济拉上去，是在那边逞强斗狠啊。逞强斗狠的结果是什么？是我们自己吃亏了。好，讲我们自己吃亏了。现在还有一个问题摆在前头了啦。我们现在要面对多少事情？政府有做任何准备吗？没有。好，那就再来还有一个新闻，我顺便也贴一下，因为我刚刚才发现一件事情。我讲了，我觉得今天我变成我是暴怒哥，我也不太对啊。好，你还要再讲一个新闻。
因为有关联性的，所以我等一下我觉得要看一看那个群友有在讲到，就是说金门的群友讲到，每次只要金门跟厦门什么活动之后啊，马上海巡署或者是说一些政府的单位就会开始闹一些事情。什么事？这2张图。上次金门、厦门举办那个烟火晚会，共同晚会，好，办完之后没多久，海巡署就来抓人了，来闹一些事情，然后就有关系吗？关联性，因为基本上就是像金门、厦门这一次那个两岸共庆那个什么春节联欢会有没有？才刚办完，还不到2天，又闹出事情来了。你说我要不要我要不要骂？你说谁啊？你们当地乡亲看到这样子，我告诉你，脸都绿了啊！就两岸好不容易就是互相民间互动的交流，就突然出了一个这个不好的事件，突然闹出事情出来了。对 ，OK， 好。说换做金门那些群友，有些金门群友是妈，估计现在在骂脏话，而且骂得很严重，因为接下去他生意可能就做不了了。对，这倒是真的啊，金门蛮倒霉的，同样道理，我说今天就讲道理2个字，不讲道理3个字，不是，因为刚才有点生气了。我们今天不批判谁啦，任何一个国家，它一定有它执法的规矩、执法的行为。那你今天像海巡署出了这个事情，今天对直升机出动了，然后搜救，你人也找回来了，活着还有 ，OK， 那你笔录要弄清楚来嘛。笔录相关的人，甚至就派个什么海协会派律师来，你至少相关事情你要做到位嘛。你现在是事情不做到位，我们自己先硬干了。事情先做的没有任何退路。那你讲求锤得锤，这个就真的就会发生。好，我们不能只是幸灾乐祸，因为我们如果幸灾乐祸，我告诉你，后面会有更大的麻烦在后头。是没错。好 ，OK。不想一大过年的在那边天天讲那个有的没的。好 ，OK， 那没有意义啊。好，那谢谢你啊，新年快乐。好，谢谢你啊。今天讲到这，其实我觉得说我再讲下去，好冷静。重复之前我call in的某些事情。好。现在还有一个啊，就刚才还有那个最末端，我再补另外一件事情，我刚刚才发现的。我本来我不想骂，前面才发现一件事情哦，那个政府啊，前阵子我们不是在讲说，那个后面要再放那个武器的事情啊。我现在放个 PDF 上来。你还有哦？好，快点，最后一句话我讲完了就结束了。对，1分钟。我们的政府现在是要打仗，但是他打仗是要干嘛？拿人民拖下水在打仗。如果今天没有看到这个文件，国防大学发出来的，我告诉你，我不会这么生气。我知道了。今天是拿人民来陪葬政府，可以信吗？好，只有三条要求啦。第一，海巡署公布当天的所有执法过程影片，英文讲清楚说明白，不要说两岸在那边搞得这样子。二，如果舰长错了，惩处舰长；如果舰长是对的，我们要求机会海协会通通过来坐下来讲清楚说明白。三，要把人民拖下水进入战争，谁敢这样子？好，政府就去死吧！好，冷静，好，谢谢你啊，这个新主农夫，谢谢各位，新年快乐，不好意思，好，拜拜。好，来下一位。影片结束了，但是新的一年才要开始。谢谢大家对我的频道一直以来的支持。我的频道呢，现在开了新的会员等级。白金会员，加入我的白金会员呢，可以看到白金会员专属的影片，还有白金会员专属的直播。那至于专属的影片是什么，还有专属直播，我都在讲什么东西呢？欢迎大家加入我的白金会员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新春吉祥，万事如意。最重要的是，恭喜发财。拜拜。